庄严威武的神将一字排开，吸引了现场大小朋友争相合照。2023芦洲神将文化祭在国立空中大学盛大登场，吸引了超过3000人共襄盛举。为了扎根在地文化，芦洲区公所今年特别以亲子同乐的方式来举办，规划了好玩的闯关游戏、气垫乐园与园游会等，让民众以轻松活泼的方式来认识神将文化。我们一直想要把芦洲的一个特殊的神像文化传承下去，那我们考量到说人口结构，所以我们今年把神像文化做一个转型，就是转成亲子为主题的一个活动。那所以这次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在空中大学这边结合这边广阔的校地，还有现在空中大学把周围的围墙拆开以后，变成一个很容易亲近的一个场地。那再加上我们今年的主题以亲子为主轴，那我们有一些小朋友喜欢的游具，包含充气垫等等，还有小火车。那再加上我们今年有推广一些在地的美食小吃。除了户外的亲子活动外，大礼堂内也上演着精彩的舞台剧，由知名的艺文团体天马戏剧创作剧团与芦洲紫禁城博物馆共同合作，带来女神将下凡保护森林的故事。在寓教于乐中，不但传承了神将文化，也带入了性别平等观念。男女生都可以扛神将，所以今天的角色舞台开场，由博物馆的秘书嘉欣来扮演女神将，所以今天会非常热闹。所以男女一定要平等，但不是口号，所以用实际来彰显。芦洲区公所表示，今年的活动主轴不仅是延续传统，更期待透过亲子深度体验，进而了解神将保护神尊及守护居民的精神。记者罗伦宏、卢云璇采访报道。